舒然，这孩子绝对不能要，你连孩子他爹是谁都不知道，万一是个渣男，你这辈子不就毁了吗？而且你寒窗苦读这么多年，不就是为了上岸吗？现在考公在即，你抱着个来历不明的拖油瓶，哪个单位会要你啊？可医生说，孩子胚胎发育良好，我天生会做题，应该不会影响考公。你疯了吧？你老家豫南有100多万考生，考公比登天还难。舒然，咱们山河4省的女人要有志气，你怎么能为了一个来历不明的拖油瓶放弃自己的前途啊？曼丽说的对，可如果现在去打，不仅要面对未知的手术风险，还有可能错过今晚的模考，这样成本太高，还是等考完再决定。靠，又是这个地狱开局！谁在说话？曼丽，你听到了吗？哪有人在说话？压力太大出现幻觉了。哎，你别想了，我现在就陪你去医院。现在技术好，无痛打，几分钟就能完事儿，你还能赶上晚上的模考。历史重演了！我这傻妈不会又要听读闺蜜的话，放弃京师户口和西城学区房，带我回云南卷生卷死吧！妈呀，上辈子的血泪还没流够吗？我爸可是京川太极陆承子啊！快想想酒店那晚的袖扣。我幻听了，孩子的爸爸怎么会是京泉太子爷？这个月拿了工资就可以报考公班了。帮我！我现在去找医生帮你。我记得1708房今晚没有预定，这枚袖扣看起来价值不菲，拥有它的人肯定非富即贵，生活圈层复杂，而我只是一个想考公的普通人，不能浪费时间在这种事情上。今晚的事就当没有发生。可打胎要6000块，我报班已经花光了所有积蓄，连房租都交不起了。那也不能要，我现在就帮你预约手术。可是我舒然，你记住，这尊严啊比什么都重要。钱的事儿我帮你想办法，我绝对不会让任何男人用任何方式拿捏你。我的妈呀，你醒醒吧！上辈子你就是被他骗去贷款，利滚利根本还不上，最终只能卖血供我读书。而我天天早起背单词，熬夜刷真题，结果志愿填报被他误导，700分滑档去了大专，只能在工厂打螺丝熬到猝死。又幻听了？不对，幻听会有这么具体的信息和完整的逻辑吗？而且他喊我妈，难道是我的宝宝在说话？曼丽，我记得你这个月也没多少钱了，我不想你因为我去借钱。哎呀，不用借钱，我早就帮你找好了靠谱的贷款渠道，甚至不用你本人去，手续快，利息低，现在就差你身份证了。贷款，利息，真的被宝宝说中了。所以你是早就计划好要拿我的身份证去贷款？舒然，你说什么呢？我这不是为了帮你吗？你怎么能这么想我？陆总，根据你提供的信息，已经查到这个林舒然女士，豫南人，燕大中文系大4学生，为凑考公面试班的2万8学费，目前在酒店兼职夜班保洁。同时我还查到，她3天前去做过孕检，确认怀孕。第一次就怀孕了，这概率可以去买彩票了。她上陆家找过我没？没有。估计在想开多少价呢？哼，等着吧，不出3天，她就该找上门来了。准备好钱，把这事儿处理干净。我可不想她和她肚子里的麻烦影响我的心情。可老夫人那边，自从老夫人知道您遗传家族弱精症，就一直担心传宗接代的问题。
如果被老夫人知道，那就等老太太知道之前解决。所以，她是知道了什么，想借机攀上来。目前看还没有任何试图接触陆家的举动。等等，陆总，他预约了今天下午的人流手术。以退为进，手段不算太低级。查到他的位置了吗？正好无聊。走吧，本少爷亲自看看，他想演哪一出。哎呀，舒然，你信我，我们这么多年闺蜜了，我能害你吗？现在我就陪你去医院啊！曼丽，你还没有跟我解释清楚。解释什么呀？你是不是压力太大出现幻觉了？我看你就是怀孕太敏感。哎，你别想了，走吧，再晚就来不及了。你放开我！我今晚还有模考，孩子的事，等我考完再考虑也不迟。林舒然，你疯了吧？你肚子里的野种他爹是哪个垃圾堆里爬出来的渣子，你都不知道？你现在不早点打掉，等着他上门用这个拿捏你，你后半生等着被他吸干血吧。垃圾堆里的渣子吸干血。我爸来了，妈，我们的美好生活就在眼前。这位小姐，你刚刚嘴里那个会拿孩子拿捏人的渣子和野种他爸，说的该不会是我吧？是你啊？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靠，这一生只手7位数。舒然怎么没说这野种他爸这么帅，还这么有钱？我怎么知道你不用管？签了这份协议，你只要把孩子打掉，我给你1000万营养费。1000万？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拿钱羞辱人啊！我们舒然那可是要考公的。舒然，你别信他，像这种豪门套路都是骗人的。我拒绝。嫌少？2000万？这不是钱的问题。舒然，你这是什么意思啊？你该不会觉得这个男的又帅又有钱，就想把孩子生下来吧？我告诉你啊，像这种有钱人就是跟你玩玩而已。你真把孩子生下来了，肯定一脚就把你踹了。林小姐，2000万买个胚胎，怎么看你都是获利方。他态度这么坚决，完全不想要孩子，只想用钱解决问题，怎么可能会给宝宝京石户口和西城区的学区房？是哪里出了问题？舒然，他这么羞辱你，你还在犹豫什么呀？区区2000万而已，我们虽然穷，但是穷得很有骨气。舒然，这钱你要是接了，你跟外面那些外围女有什么区别啊？妈，别听那绿茶瞎逼逼，他骗你网贷的时候可没讲什么志气骨气。虽然我眼前这爹不想要我，但陆家有人想要啊。放心吧，陆老夫人很快就要打电话，让便宜爹带我们回去了。抱歉，我不会接受您的合同，不如您听听我的建议。我会生下孩子，并且进行抚养教育。作为交换，我需要您为我提供京石户口、西城区的学区房，还有人大附中的保送名额。您放心，我可以签署最严格的协议，保证除此之外，不会向您索要任何的名分和财物。想法很有趣，但你可能搞错了一件事情。这孩子要不要，你说了不算，我说了才算。而我不想要。陆总，我想您说了也不算。奶奶，人我带来了。满墙书，茶几上摊开的是《古文观止》，看来老夫人很看重传承和规矩。林小姐，豫南人，燕大在读，备考体制内，凭自己考入京内，不容易呀。谢谢老夫人。但这份不容易，对我们陆家来说可不够看的。就实说了吧，我想要这个孩子，至于你
生下这个孩子后，孩子由陆家抚养，你就可以得到一笔足够下半生安稳的补偿。到时候呀，你是想继续读书，还是享受生活，我们陆家绝不干涉。哇靠！太奶奶这是要搞曲木溜子古代戏码呀！妈，快对她，告诉她孩子不是盆栽，光浇水不行，还得晒太阳。老夫人，我能问您个问题吗？说，您希望孩子未来成为什么样的人？自然是陆家合格的继承人。那您认为一个合格的继承人需要懂些什么？是守着陆家的财富，还是让陆家在未来30年里继续站在行业顶尖，甚至更高？财富可以继承，人脉可以传递，但认知层次、思维模式和抗风险能力不能够直接灌输。这个时候就需要一个母亲像传承家风一般，在孕期和童年早期潜移默化地传递给孩子。家风？那丫头，你说陆家的家风该如何呀？家风如水，润物无声，不求富贵泼天，但求清正廉洁、勤勉之至。就像您在读的这本《古文观止》，书香传家久，诗书继世长。陆家以商离世，骨子里却透露着文人的风骨与远见，这就是最宝贵的家风底蕴。好一个书香传家久，这比那只谈车穿名牌、谈论珠宝的那个俗物啊，可强多了。绝了！妈，你是我的神！这波满分作文直接把老太太拿捏了。这镯子呀，能静心，好好养胎，为我们陆家生一个真正的读书种子。阿泽呀，带着林小姐到你隔壁的空房，以后呀，她就住那儿了。奶奶，去。还真是小看你了，几句话就把我奶奶说服，还拿到了陆家的传家玉镯。不是说服，是证明。老太太要的不是生育孩子的工具，而是能够共同打造陆家继承人的合伙人。陆总，现在我们可以谈谈合同的具体事宜，看协议细节了。Yes， 基本盘到手。不过妈，爹看你的眼神不对劲啊，他该不会开始对你感兴趣了吧？京市户口、临西城区学区房，还有人大附中的保送名额。妈，我终于不用再经历云南的地狱高考模式了。宝宝放心，这次我一定不会再重蹈上辈子的覆辙。舒然，我在楼下看见了陆承泽的车，你不会真的要搬去陆家吧？今天考完最后一场模拟考，我就不回了。你这是什么意思啊？舒然，你的尊严呢？你的梦想呢？咱俩不是说好了一起上岸的吗？你现在算什么呀？沦为有钱人的生育工具吗？妈，别听他放屁，他就是嫉妒你。尊严能让我的孩子避开豫南100万考生的独木桥吗？能获得京师户口？曼玲，你老家苏城的一本录取率比我们高了30%，你根本就不懂凌晨3点还在刷题的苦。没错，本宝宝可不想再吃一遍上辈子的苦了。不行，我不能看你这么堕落。陆家给了你多少赃款啊？脏，你要嫌这钱脏，就回去拿消毒水洗一下再给我，我不嫌弃。这是我孩子的未来，谁敢动我孩子，我跟谁拼命。我说你怎么还没好？原来是有绊脚石啊！去，把他带走，列入陆氏集团黑名单，以后不准出现在林舒然500米范围内。妈，看来我这便宜爹还是有点用的。林舒然，你会后悔的。等我上岸了以后，第一个就举报你们这种权色交易。放开我！走。林舒然，快点！这种脑子不清醒的朋友，以后还是少来往，免得把老太太心心念念的孩子带蠢了。陆少说的对，我现在就把他拉黑删除一条龙服务，免得影响我孩子的未来。哇，这书房比我老家的院子还大，真皮沙发的扶手比老家的8仙遮还宽，墙上挂的画框比我出租屋的房门还高。陆家这么有钱，孩子的教育基金和未来的试错成本都管了。这就是你非要回去搬的重要家当？这都是胎教教材，
陆总，剑桥大学研究表明，孕期接触知识类文本可以使胎儿神经突触密度增加47%。既然已经拿到了京市户口，那目标就得按照西城区的计划来。清北是保底，哈佛耶鲁是冲刺，最差也得是 QS 前20。这孩子才1个月呢。妈，这胎教也太卷了吧！比上辈子听苏曼丽念的“男人没一个好东西”强100倍。这别说24小时恒温26度，我脑细胞分裂速度都提升20%，清北稳了。已经错过1个月了，陆总，时间宝贵，不能浪费。对了，除了协议之外，我还想向您约法3章。说。我知道我们只是协议关系，但是父母关系是孩子亲密度和安全感的第一课。所以，第一，我希望我们维持表面的体面和和睦；第二，希望你可以收起一下以前的不良作风，给孩子树立一个好父亲的形象；第三，这间书房每晚7到11点归我一人读书，我需要一个绝对安静的学习环境。行。好，那您现在可以出去了，我要开始学习了。您在这儿会影响我的学习专注度和胎教氛围。林舒然，你真是我见过最有效率的合作伙伴了。谢谢夸奖，出去把门给我带上。搞定！妈咪喂我，爹地吃瘪的样子有点可爱。学习，不能被干扰。约法3章，为了孩子，这女人脑子里除了学习计划和那个胚胎，到底还有没有别的？舒然呐，你老实跟爸说，村东头王婶说你不学好，在城里给有钱人当小老婆，肚子里面都怀上了，是不是真的？爸，你听谁胡说八道？我在好好备考呢。你还骗我！曼丽那丫头把电话都打到家里来了，哭着说劝不动你，说你非要走歪路，说你都放弃考公了，为了钱整天跟野男人鬼混，老林家祖祖辈辈清清白白，脸都让你丢尽了。爸，苏曼丽的话不能信，她是因为啥？因为人家见不得你好。舒然呐，爸供你读大学是指望你有出息，靠自己的真本事吃饭，不是让你去卖身。你妈气得都病倒在床上了，你弟在学校里面都抬不起头。又是苏曼丽，阴魂不散。上辈子也是她去老家造黄羊，到处哭诉说我妈被包养，害得我妈众叛亲离。现在还敢挑拨离间，等我出生第一件事就是把她的假睫毛薅下来当弹弓。但话又说回来，你要是真跟了个有钱人，他能给家里多少？你弟这眼看着就要结婚了，这房子和彩礼可都需要钱呢，家里实在是……爸，您把我当什么了？讨价还价的商品了？您听他说我堕落了，第一关心的不是我的安危，而是我能给我弟要多少彩礼。我没有做任何丢人的事情，我的事情我自己会负责，你们不用管，也管不着。哎呀，这……妈妈别难过了，外公他们只是听信谣言被骗了。无论如何，我都会陪着妈妈。等我长大了，我会用实力打脸所有坏人，带妈妈过好日子。放心吧，妈妈没事。情绪解决不了问题，但解题可以。我一定会找到证据，让苏曼丽不敢再造谣生事。哎，婶子，这女的是不是跟你家那位有点关系啊？哇，这写的够狠呐！表面清高学霸，实则精于算计，利用胎儿捆绑豪门。这姓苏的是和你家那位有什么生死过节吗？我有点事，先走了。这才几点？局刚开啊！处理点麻烦。林舒然，陆总，我记得我们约法3章里包括了我学习时间的非请勿入。你还真是两耳不闻窗外事啊！先看看这个。什么事情让陆总都爆出谚语了？这么急？看完了。没了？就这反应 ？Hello？
他在网上造谣诽谤你，把你形容成一个不择手段的心机女，让网友网暴你。哇，爹地这是在为我妈着急，还生气了。他居然专门跑回来告诉我妈，这太过分了。这就对了吗？我竟然会把这个关键条件看错，这太过分了。妈，你快看我爸的表情，他为你的事这么激动，我要开始怀疑我爸不只是想当我爸了。陆总，你这是在关心我？少自作多情，我只是害怕这些乱七八糟的会影响我们陆家的名声，还有孩子的胎教环境。总之，你需要帮忙的话，既然热度已经这么高了，骂也骂了，那这流量不用白不用。什么意思啊？他不是指控我学霸人设造假，靠孩子上位吗？那我们就当场验证一下。陆总，你有这么多朋友，有没有人是从事娱乐媒体，或者是在短时间里能引起一场公开赛的？有啊，你想做什么？邀请他，和他进行一场公开的、有公证人在场的现场 PK， 内容可以使他质疑我的任何部分。既然他选择了舆论战，那我就用堂堂正正的方法让他闭嘴。妈，你太帅了，用实力打脸最爽，让那些喷子看看，遇难做题家的题海战术可不是盖的，行测秒杀，申论碾压，这波一定能一战封神。你就不怕翻车，或者他不敢应战？对于刷过的题，我有绝对的把握。至于他不敢应战，那不就证明了他心虚，谣言不攻自破。有点意思。行，媒体、公正、场地，你都不用操心，你只需要做好，不要真的做错题。好，那你现在可以出去了，我要开始做题了。妈，你就是我的偶像，爹爹好像也被你镇住了，这场 PK 稳了，我迫不及待想看看苏曼丽那张脸会变成什么颜色了。尊敬的各位来宾、各位评委，大家好！基于近期网络上的广泛热议，经过双方同意，我们今天在这里进行一场公开的验证。林舒然小姐就将苏曼丽女士指控中涉及学术能力造假的论点接受现场挑战，并全网直播。本次题库由第三方教育机构提供，难度对标近年国考。现在计时开始。妈，第一题人理解选 C， 第二题数列间隔等差。哎呀，妈你速度太快了，根本用不上我提醒。装什么知识分子？肚子都那么大了还做题？是不是那个拜金婊呢？算还是大学生。妈，冲呀！资料分析用结尾直除法，数量关系赋值法，常识题蒙 C 的，行测全对申论满分，让他们知道谁才是考公界的扛把子。经第三方机构批改，林舒然小姐的最终成绩为60题，正确58题，用时28分钟，正确率96.7%。苏曼丽女士的最终成绩为60题，正确31题，用时30分钟，未做完，正确率51.7%。言语理解这20道题全对，这正确率比分辨模考大神还高。这资料分析速度绝了，这真是太神了吧！几度人家？这并不能说明什么，行测考的只是运气，可能那些题他之前都做过呢。况且，就算我考不过他，也改变不了他跟陆家收受好处的事实。苏曼丽，我承认我接受了陆家提供有利于孩子学习、生活和教育的资源，但这是我作为一个孩子母亲为孩子争取到的合法权益，并且有严格的协议保障。而你，2026年3月15日，你以母亲看病急用钱为由向我借款1万元，过了几天，发布了一条屏蔽我的朋友圈，购买了一只新款的 LV， 这样的证据还有很多，你还想看吗？他怎么这样？这人真的是……我不是完人，但我所做的每一步都力求完美，为我所爱的人负责。可有的人却打着爱我的旗号，为我好的旗号，行的却是栽赃、盗窃、污秽等丑事。林舒然，你真是一次又一次出乎我的意料啊！赢了，赢得漂亮！妈妈就是最棒的。不过爹爹那眼神都快粘在妈妈身上了。宝宝，这辈子
妈妈一定不会再让你受一点委屈。林小姐，林小姐，看这边，谢谢大家。多少呢？全完了，我什么都没了。林舒然都是你，凭什么？凭什么你能得到这一切，还能这样哄我？林小姐，您别走啊！你和你肚子里那个孽种都该死！我不好过，你也别想好过。宝宝，我们赢了。妈妈超厉害，不过刚才好累啊。妈妈，我们赶紧回去休息吧。小问题，林舒然呢？刚刚还在这儿呢。苏曼丽，你怎么来了？我怎么来了？我的好闺蜜呀，我当然是为了恭喜你啊！恭喜你，玛莎就要被毁掉了，去死吧！跟你的野种一起下地狱去吧！跟你的野种一起下地狱去吧！苏曼丽，你疯了！妈妈，你受伤了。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我当然知道我在干什么，我就是要你和你的野种下地狱，这是你欠我的。宝宝别怕，妈妈不会让你有事的。救命啊！又找错了。闭嘴！要不然我现在就割破你的喉咙。里面有人吗？怎么反锁了？现在没有人会来救你了，带着你的野种去死吧！妈妈小心！林舒然，妈，我爸来了。虽然姿势有点中二，但来得太及时了。你来了，你轻点。都流血了，能不疼吗？爸爸来了，妈妈别怕，我们没事了。谢谢。哎，妈，你快看，我爸耳朵是不是红了？他竟然也会害羞。舒然，舒然，舒然，我错了，我就是一时鬼迷心窍，你知道的，我不能留案底的。我给你磕头，我给你磕头，你看在我们这么多年好闺蜜的份上，你就放过我这次吧。闺蜜，你之前想骗我的身份证去贷款，还在网上造谣抹黑我，现在还想伤害我和我的孩子，我们之间早就已经没有情分了。林舒然，你不能这么狠心，你是要毁了我的一辈子吗？把他送去该去的地方，我不想再见到他。舒然，舒然，舒然，走，舒然。还没有人敢跟我抢陆承泽。买一班最近的机票，我要提前回国。妈妈，刚才吓死我了，还好爸爸来得及时。这么看，他也不像传闻里说的一无是处嘛。宝宝没说错，而且陆承泽刚刚好像很担心。你都受伤进医院了，还笑得出来呢？医生都说了，我和宝宝没事，休息一晚就能回去了。陆少，根据我们的协议，意外人身伤害属于不可抗力外的意外条件，所以陆家作为合作方，有义务提供额外的安全保障。林舒然，你脑子是计算器做的吗？这时候还想着协议呢？理性评估风险，这是解决问题的根本。就是可惜了，我那包里还有我新买的申论真题精讲。你都差点没命了，还想着那破书呢？那不是破书，那是燕京大学内部编撰的参考书，很难买的。啊，行，林舒然你厉害，等着。路过书店顺手买的，免得你在这里唧唧歪歪，听着烦。相册题库，我的妈呀！我记得我爸这辈子都没进过书店，他竟然还会买书。陆少，我记得离医院最近的书店要5公里呢。小爷乐意跑，你管得着吗？看不看？不看我扔了。啊，看，当然看。现在知道小爷的好了吧？对了，苏曼丽那个女人
要不要小爷帮你出出气？哎，你能不能收收你那不正之风？苏玛丽她自有法律来审判。我这不是想快点解决麻烦吗？这走程序得多慢啊！别忘了，你可是孩子的父亲，你的言行举止都会无形中影响到孩子。难道你想让宝宝学坏？知道了，知道了。啰嗦。不是说先不告诉老夫人？你也太小看老太太了吧？什么事儿能瞒过她呀？丫头，你受苦了。阿泽呀，你怎么能让舒然在你的眼皮子底下出事儿？我哪知道那女人这么极端，还藏刀啊！我要的不是你的解释和事后处理，而是事前防范。舒然她现在怀的可是你的孩子呀。老夫人，多亏了路上及时赶到，才没有出现更严重的后果。我认为我们应该升级并评估安全预案，避免此次事情再次发生。好孩子，你遇事不慌，看得透彻。你听听。哎呀，知道了，知道了。哇哦，妈，你发现没？爸爸被曾奶奶训了，居然没有顶嘴。好了，老太太，你就别唠叨了。我这守了一晚上了，我也困，你也不关心我一句。哎呦，你呀，哎。我让厨房煲了汤，一会儿让人给你送来。你好好休息，别老抱着书啃。妈，我就说我没感觉错，我爸就是在关心你。他只是基于共同利益和当前事件进行的合理行为。宝宝，有些时候你要知道，男人的关心远不如实际利益来得高。谈一谈何所谓升华呢？我们结合今天的这个话题来。妈，警报！1级警报！我爸的青梅竹马江绿茶来了。陆承泽的青梅竹马，这个女人心狠手辣，上辈子就是她把刚生产完的你扔到了雪地里，还骗我爸说孩子也死了。听说你就是怀了阿泽孩子的那个乡下女人。你就是怀了阿泽孩子的那个乡下女人。嘿，谁家祖上不是乡下人？更何况我妈可是未来的学手女王。你是 ？Sorry 啊，我是从小和阿泽一起长大的江若薇。听说你是豫南的，那里的环境嘛，一直都比较……今后有什么你不懂的规矩，可以随时问我。哦。怀孕了还学习啊？也是，你们这种山河4省的孩子，也就只能刷题了。江小姐，不请自来还打扰别人学习，这就是你引以为傲的京圈规矩。不请自来，这陆家我想什么时候来就什么时候来，还需要跟你一个靠着孩子赖在陆家的外人报备？什么赖在陆家？这里就是我家。妈，对他，让他知道谁才是这里的女主人。江小姐，基于物权法，未经主人明确的许可下进入，都有可能构成非法入侵。其次，我与陆承泽先生有具有法律效应的协议，以及陆老夫人亲自的邀请和认可，比某些自以为是的人更有资格待在这。牙尖嘴利，难怪能把老夫人和阿泽哄住。你别以为靠着你这点小聪明，还有这个意外来的孩子，就能当上陆家的少奶奶。京圈的门槛，可不是你这种小镇做题家可以迈得过去的。小镇做题家？听说江小姐是常青藤毕业的，刚好我这里有一道关于博弈论的数学题，想要请教一下。您这么懂门槛，想必逻辑思维也很强吧？开始了，妈妈的降维打击课堂开课了，接招吧，江绿茶。林小姐，你可真幽默呀！我是学艺术鉴赏的，这种枯燥乏味的数学题是你们这种下等人才该做的。哦，原来是不会。宝宝，你看，有一些知识和学识啊，不是靠家世背景和金钱就能拥有的，我们要有自己的真才实学，可不能像这位阿姨一样。你天到了，妈妈，这绿茶就爱显摆她花钱砸出来的画展与虚名，我才不会当和她一样脑子空空的花瓶呢。说什么呢？我可是纽约现代艺术展特邀策展人。策展能解决城市资源分配不公吗？能优化京市户籍积分算法吗？能提升国家的 GDP 和下一代的教育质量吗？你一个连奢侈品都认不全的小镇做题家，懂什么是价值？什么是上流社会的格局吗？江小姐，如果您的价值和格局脱离了对现代社会的理解和解决能力，在我眼里不就是一种昂贵的装饰品吗？
我妈这嘴不考公当外交官都屈才了。吵什么呢？阿泽，你看这个没有名分的孕妇这么羞辱我，你可一定要给我出气啊！爸，你的洁癖呢？怎么还不甩开胳膊上的脏东西啊？也许这就是陆承泽与江若薇的惯性社交行为，只要不影响宝宝的户籍和学区房，我就不需要在意。路上我就不打扰你们。站住！看见了吗？在阿泽心里，我才是最重要的，而你不过就是一个借着孩子的势利眼罢了。妈，咱不跟傻子一般见识，回去刷题，让我爸自求多福吧。等拿到了户籍和学区房，再搬走。哼。等等，放开！阿泽，怎么了？陆承泽，你竟然为了这个来路不明的野女人凶我！你是被她肚子里的孩子绑架了吗？江若薇，你脑子被艺术泡傻了吧？这里是陆家，他住这儿，是奶奶点头我同意的，轮得到你大呼小叫？哇，我爸长脑子了，支棱起来了。既然误会解除了，那你可以松开我。你们继续。听到了吗？我们要继续了。你该去哪儿去哪儿，别在这里碍眼。你们家里怎么这么热闹啊？陆奶奶，哼，老夫人最看重门第和规矩了。像林舒然这种下等人，老夫人一定是看在孩子的面子上才忍他的。陆奶奶，您可算是回来了，这是我在拍卖会上特意给您拍的乾隆官窑青花瓷瓶，我想这个礼物您一定会喜欢的。陆奶奶，我有句话不知当讲还是不当讲。我理解林小姐出身寒门，不过她现在肚子里面已经怀了陆家的孩子，总该学一些京城的规矩吧。之后要是妨碍了陆家的名声，江小姐呀，你有心了，我姥姥欣赏不了这种物品，你呀，还是拿回去吧。至于舒然这个丫头，她的学识、见识和格局，我都亲眼见过，远非是规矩和出身可以衡量的。丫头，我给你的礼物呢？陆家的传家手镯，舒然戴上是最合适不过的。若薇呀，你应该知道什么话该说，什么事儿该做。曾祖母威武，看到没，江绿茶，这才是真正的牌面。陆奶奶，阿泽，今天打扰了。给我查，掘地3尺也要把林舒然所有的底细给我挖出来，我要让他身败名裂。感谢诸位亲朋今日莅临，借此机会，我要向大家正式的介绍我陆家未来的孙媳妇儿林舒然。她腹中怀的正是我期待已久的重孙子，等孩子平安出生啊，我便进入陆家的族谱。妈，是我没见过大世面吗？我怎么还有点紧张呢？突然从哪儿冒出来的孩子？我记得路上不是弱精症吗？哎，少说两句，没看见他手上戴的是陆家家传的手镯吗？老夫人，这是不是太操之过急了？哦，那你有什么高见？高见谈不上，可我陆家100年门第，林小姐出身豫南小镇，怎么能担得起陆家未来少夫人的重任？门第家风，首重德行才学，舒然品德高尚，学识见识均属上乘。老二啊，时代不同了。出生才是根本，你不要被他肚子里的孩子给蒙蔽了。哎，让开，都让开！我是林舒然的亲爸，我是来找我亲闺女和我好女婿的。林大海这个吸血鬼是怎么找来的？肯定没好事。然然，爸可找着你了，这真是陆小姐的父亲？果然是小地方出来的，根本就上不得台面。他真是你爸？是。大家伙都听到了吧？啊，正好今天大家呀为我评评理，我辛辛苦苦把闺女养大啊，
供她读大学。哎，她现在怀了陆家的孩子，陆家是不是该表示表示啊？哦，林先生，您要我们陆家该有什么表示啊？那当然得有，彩礼、3金、房子、车子，另外我闺女这未婚先孕，这名声损失，陆家得补偿补偿吧，最少得3000万，不，5000万。狮子大开口，他怎么不去抢？林大海先生，妈，这个吸血鬼眼里只有钱，上辈子他就没管过我们死活。你喊谁呢？我是你爸。根据民法典规定，父母对子女有教育帮扶义务，子女对父母有赡养义务。等您彻底失去劳动能力之后，我会按照豫南当地标准向您支付赡养费。但是，您没有任何资格向陆家索取彩礼和赔偿。反了天了！这攀上高枝儿，连爸都不认了是吧？好，那你就别怪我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揭穿你的真面目。陆大少，他肚子里边的孩子，那根本就不是你的种，不是你的种。那个孩子的亲爹另有其人，刘青。我的妈呀，这哪来的黄毛，还想当我爹？对啊，我错了，我不应该害怕躲起来。我现在想通了，既然是我的孩子，那我一定会去对他负责的。这位先生，我根本就不认识你。舒然，我是刘星啊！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我求你了，看在孩子的份上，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我们回云南好好过日子好吗？你说你是我孩子的父亲，证据呢？证据？难道你非要让我在这么多人面前说出你左大腿跟人有块红色胎记吗？舒然，阿泽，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林舒然，你给小爷解释一下，他怎么知道你的胎记？林舒然，你给小爷解释一下，他怎么知道你的胎记？陆少这反应，难道真被说中了？这都知道，看来关系不一般呢。说不定这孩子真不是陆少的。妈，肯定是林大海，是他告诉黄毛你的胎记在哪里。大腿内侧的胎记确实只有亲密的人才知道，但为了证明你是亲眼所见的，我再问几个问题，你不介意吧？林舒然，你还想问什么？我们发生关系是在什么地方？几点？几月几号？是在你的出租屋里，那么多次，我怎么记得具体是哪天种的？那白天还是晚上？总知道了。晚上，肯定是晚上。可根据我怀孕的周期推断，我那段时间一直在酒店上夜班。那就是白天，我记错了。那就更不可能了，我下了夜班就直接去补习班，这一点补习班的同学和酒店的工作人员都可以证明。我喝多了，但是我可以肯定，孩子肯定是我的。不愧是我妈，随便问几句就慌了，还想学狗血剧诬陷，回去先练练胆量吧。既然如此，那就请在场的各位为我做个证。做什么证？我根本就不认识这位先生，可我的父亲却说他是我孩子的父亲。他能说出我胎记的位置，却说不出我们发生关系的时间、地点，而我本人更是毫不知情。所以，我有合理的理由怀疑，我是在毫不知情，并且是昏迷的状态下被迷奸了。我要求立刻报警！我要求立刻报警！这别，家丑不可外扬，报什么警呢？放心，刘先生，听起来你也像是这件事的受害者。我相信警察一定会做出努力，让这件事情水落石出。林舒然，别装了，我这份权威机构的鉴定报告证明你肚子里孩子的亲生父亲就是这位刘先生。亲子鉴定报告，给我看看。铁证如山，这个女人就是想用肚子里的野种攀附陆家。
哼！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看着清清白白的，没想到内心这么险恶。必须严惩，以正家风。陆家100年门第，绝对不容玷污。林舒然，你最好给我个解释。我爹这个大笨蛋，他天天和我们在一起，什么时候看到我们去做 DNA 鉴定了？老夫人，这种不知廉耻、混淆陆家血脉的女人，应该立刻赶出去。舒然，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江小姐，您确定这份鉴定报告是真的？千真万确。太好，有了您送来的这份鉴定报告，警方一定会更加重视。对了，你这份鉴定报告是用什么样本检测的？羊水穿刺啊。羊水穿刺，通常在妊娠16至22周时进行，可我现在怀孕才8周，不具备条件。难道江小姐有穿越未来的本事，提前拿到了样本？江小姐，这是怎么回事啊？我说错了，不是羊水穿刺，是无创胎儿鉴定，只需要抽妈妈的血。羊水穿刺和无创鉴定，这区别可大了，这也能说错？别管用什么方式了，现在结果最重要啊。那就更应该报警。林舒然，你别动不动就报警，你以为警察会管这种家务事吗？我最近一次抽血，是和陆少一起去医院做孕检的时候。如果说这份鉴定报告是真的，那我合理怀疑这家医院内部出现了严重的样本泄露问题。不可能，那家医院是陆家的产业，管理严格，绝不可能出现那种情况。阿泽，立刻联系李院长，封存舒然所有检验样本和相关的记录，让咱们警方介入调查。知道了，奶奶。来人，给我把他们押下去。别管我，不关我的事，都是他。他说只要我来这里演场戏，他就给我10万块。对，就是他带我来京师的，还是他叫我说这些的。快走！好女婿，误会呀，有事好商量。好女婿，你去说啊，都说出来，让大家都看清这个居心不良、手段阴险的坏女人。阿泽，陆奶奶，我这也是太担心你们被这不三不四的人给骗了。江小姐，我们陆家的事儿也轮不到你介入插手，你伪造文书，造谣污蔑。阿泽，把江小姐一起。老夫人，江家和陆家多年的交情，项目还绑在一起，只要闹到警局，这2家人脸都难看。不如给江家一个面子。舒然，你怎么看啊？看在江家的面上，我们陆家就不再追究了。江小姐，你可好自为之啊！等等，老夫人，血缘之事关乎陆家根本，必须千万确凿，容不得半点差错。我想，老夫人，为了孩子以后不再被怀疑，我愿意公开的再做一次亲子鉴定。舒然，我相信你，你怀着孩子，没必要这么折腾了。这是最有效、最根本的方法，请老夫人成全。老夫人，我们会加急处理，5到7个工作日就会出结果。这么久，万一中间有人动了手脚怎么办？要不您亲自住在实验室里盯着？你可以添加一条补充协议，在结果出来之前，任何人不得以任何形式干扰鉴定中心工作，如有违约，哼，签就签。按我说的做，事成之后双倍尾款。泽哥，听说你家那位把江大小姐和你二叔都对得没脾气了？那当然，小爷的女人能不猛吗？还是得找个机会道歉。但这女人怎么就知道看书啊？也不怕看久了晕车？妈，我爸都快把你脸盯出洞了，有话就说呗，憋着多难受。哎，小心！哇，英雄救美！虽然车速40码都不到，妈，我合理怀疑我爸在和书争宠。谢谢。不用谢。哟，你女人，这京圈大名鼎鼎的第1纨绔陆大少，
这就被拿捏了？我那是为了陆家的种。听圈子里传闻说，那鉴定报告有问题，那孩子是不是你的也不能确定。毕竟那天你也神志不清。少听那些乱七八糟的，再让我听到你嚼舌根，别怪我不给你面子。不对劲儿，泽哥，你该不会真栽了吧？栽你个头，唧唧歪歪。走了。哎，这才几点啊？场子刚热呢。小爷我有事儿。这泽哥什么时候有比吃喝玩乐更重要的事儿了？人的需求，生理、安全、爱、被爱，真服了。自我实现。陈泽，老夫人呢？鉴定结果出来了，我托朋友第一时间拿到了电子版，你自己看吧。不可能，不可能！结果写得一清二楚，这你都不信？难道那个林舒然把你骗得连字都不认识了？阿泽，我知道这个事情很难接受，但事实就是事实。江若薇，你怎么又来了？你是狗吗？你是？我陆家有点动静，你就嘚吧嘚吧的过来。二叔，你这电子版是哪个部门哪位负责人发给你的？报告编号是多少？妈，我爸好像长脑子了，看来我的胎教对他也有用。你怀疑我在作假吗？大嫂，这是我托朋友从内部第一时间拿到的资料，绝对是真的。是真是假，我问问鉴定中心的李院长就知道了。老夫人，我正要给您打电话，文件已经交给福伯取走了。您放心，我全流程监督，亲手封装的报告，绝对不可能有任何差错，更没有泄露消息。李院长说他没有泄露消息。老二，难道你朋友的权限比这李院长还大？老夫人，报告取回来了。楠楠，林舒然，你给我个解释！这不可能！结果怎么会是这样？这报告是假的！妈，一定有环节出了问题。阿泽，陆奶奶，纸质报告和电子版的报告结论都是一样的。这个女人怀的根本就不是阿泽的孩子，留下这种女人和她肚子里面的野种，简直是陆家的奇耻大辱！来人，给我摁下她！放开我！这报告一定有问题，我要申请第三方复核。老二，你要干什么？铁证如山。老夫人，您心软下不了手。这个恶人，我来当。今天，我就要代表陆家，清理门户，以正家风。以正家风。陆承泽，我的爸呀，妈，我爸脸都白了。承泽，你让开！这女人不值得你这么做。陆承泽，你疯了吗？你到现在还要护着这个骗子和他肚子里的孩子？江绿茶，你才是野种，骗子！别败了我爸！我看谁敢动手！哈哈，好，那我就先把你给打清醒了，然后再解决肚里面这个野种。你给我住手！哎呀，老夫人，承泽他执迷不悟，你也老糊涂了吗？我要让舒然亲口说。陆承泽，你先放开我。陆老夫人，我腹中的孩子只可能是陆少的，我要求立刻封存鉴定中心的所有结果，申请第三方进行复核。林舒然，你不要再拖延时间了，假的就是假的，就算你验再多次，也改变不了你肚子里是个野种的基因。上次是你自己主动要求鉴定，现在结果已经出来了，不是你说不认就不认的。老夫人，这是您之前秘密送检的2家鉴定机构的加急报告，刚刚送到。
什么还有2份报告？大嫂，这怎么又多出2份报告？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秘密分装了3份样本，1份送去明检，另外2份我亲自送到检验机构，就是防止有人知道后再做手脚。这2份鉴定报告都证明了我们阿泽是胎儿的生物学父亲。太奶奶威武！还好太奶奶有先见之明。妈妈，我们没事了。这怎么会跟那份的结果不一样？我也想问你为什么。你现在就给舒然一个交代。老夫人，我发誓，我只是买通人，提前知道了结果，仅此而已，其他的我什么都没有干呀。江小姐，你还有什么想说的？没有。既然没有人承认，那就由我陆家亲自来审问。福伯，把这个老二和这个江小姐给我带下去，看好，在这件事彻底查清楚之前，谁都不能走。是。我只是为了陆家考虑，我真的什么都没有干呐。阿泽，陆奶奶，我真的只是担心阿泽，你们不能这样对我，江家是不会这么算了的。够了，带下去。放开我！老夫人，老夫人，谢谢。好孩子，让你受惊吓了，没事吧？是不是哪儿不舒服啊？我没事。路上你的背……林舒然，我……陆承泽，阿泽，你说这孩子怎么那么实心眼儿？不能把球棍抢下来吗？非要拿自己的身体去打。妈，我爸怎么还没醒？他不会是一球棍就 game over 的脆皮吧？要不让太奶奶再找个医生来看看吧。老夫人，陆少也是为了孩子好，还好没伤到筋骨，应该很快就能醒了。你怀着孩子又受了惊吓，你还是回去休息吧。这里呀，有我看着啊。老夫人，你也一晚上没睡。我这把老骨头啊，不一定比你们年轻人差。听话，规矩，也为了宝宝嘛。你醒了，还痛不痛？瞧我这记性，刚刚护士长说有一个东西让我去签字，我先去了。你在这里呀，陪阿泽说说话。太奶奶这借口找的也太明显了吧？妈，她这是想让你给我爸机会呢。你和宝宝没事吧？没事，多亏了你。医生说你也没有伤到筋骨，休息几天就好。对不起，是我不该不相信你，还总是被别人牵着鼻子走，差点就害了你和宝宝。你不用道歉，基于当时的情况，你怀疑我是合理的，我能理解。我的妈呀，我爸道歉呢！你这理解比骂他一顿还让他难受。根据这次事件，我发现我们的协议还有很多漏洞，所以我需要更明确的权责界定、风险承担机制，避免类似事件再发生。好，这次是我没有保护好你，作为补偿，协议条件你随便写。好，我后续会列一个清单给你。那你好好休息，我明天再来看。林舒然，妈，我爸有腹肌，没想到啊！京圈第一纨绔的身材管理这么严格。你盖好被子，好好休息。路上小心。文件是你名下5%的集团股份，还有南区3个项目的转让产权协议，护照和机票，是你下周去赞比亚那里的铜矿勘探，还缺个监工。赞比亚那边勘探期10年起步，你这是要流放我啊？流放，老二，你别忘了，
你差点打死我的孙媳妇儿和我的重孙子，阿泽被你打的，现在还在医院里躺着呢。你这字签了，陆家还认你，你若不签，后果自负。活该，让你欺负我妈妈，老老实实去挖矿反省吧。江小姐，你知道这是什么？这是我们江家核心区的2个商业合作项目，还有东港码头的优先使用权和转让协议。没错，这是你父亲今天凌晨送来的，说是为你收买鉴定中心工作人员调换样本的赔罪。陆奶奶，那您收下了，是不是就代表我没事了？东西呀，我们陆家只是代为收管，最终签不签和怎么处理，那要看我们的舒然说了算。他可是直接的受害者。好酷啊，妈！快让江绿茶知道你的厉害。陆奶奶，您的意思是要让我求这个女人？看来你还是不情愿啊。福伯，等等，林小姐，对不起，是我太爱阿泽了，所以才鬼迷心窍。求你原谅我。老夫人，江家送来的这些资源价值远超我应得的赔偿，所以我认为和解才是对陆家的利益最大化。舒然呀，你不要为了这些小利委屈自己呀。不委屈，能用这件事为陆家换来未来10年在东港码头的战略和2个优质项目，是一笔非常划算的交易。好孩子。江小姐，看在江家的面子上，这件事情就到此为止。但我希望这是第1次，也是最后一次。如果以后你再来打扰我和我的孩子，就不是经济纠纷能够解决。是。妈妈威武！看看江绿茶敢怒不敢言的表情，实在是太爽了。妈，我打个赌，我爸看到这协议肯定会说：“林舒然，你这玩意儿比陆氏集团的风控协议还复杂。”你这玩意儿比陆氏集团风控协议还要复杂，密密麻麻看得我头疼。他妈，我就知道我爸会这么说。风险控制当然是越细致越好。好，好，好，你说的对，签，我签。对了，老夫人，我还有一件事，为了安心养胎，我想搬出去住。搬出去？为什么？不对，不管为什么都不行。继续住在陆家可能会带来不必要的关注。而且，我也不想再因为陆少卷入江小姐那样的纠纷中。舒然考虑的有道理，奶奶。但阿泽的担心也有道理。这样吧，阿泽呀，你在城东不是有套平层吗？你就搬到那儿去住。奶奶，这是我家，你让我搬出去住？那儿也是你家呀，正好你搬出去清醒清醒，想想那些乱七八糟的人际关系，清理干净了没？丫头啊，再也受不了惊吓了。奶奶，丫头，就这么定了，有我在呀，你就安心的在这儿住着啊。我就回来拿点东西。这次又要拿什么？昨天那本《国富论》看完了。快了，我再找本别的看看。妈，你快管管我吧，这书越拿越离谱了。你确定要拿这本？这是物理和天文系研究生级别的专著，涉及大量张量分析和微分几何。就这本了。我最近对天体物理很感兴趣，不行吗？一个看报表都头疼的纨绔大少爷，突然对广义相对论感兴趣。老夫人知道他这么爱学习。妈，这你都看不出来吗？他哪是想看书呀，他就是想找借口回来看你。别瞎说。你让我采购的最新版《行测真题精讲》和《申论范文宝典》都已经给林小姐了。她要说什么吗？
林小姐让我转告你。什么？书很好，但请你转告陆少，不用送了。就算我再爱刷题，3天也刷不完10本大题库。知道了。来了那么多次，就留下吃个饭吧。老夫人也念叨你好几次了。正好我也饿了，那就陪奶奶吃顿饭吧。妈，我爸变脸速度也太快了吧，没眼看。鱼有营养，多吃点。还有这个菜，这菜也健康。你怎么了？要不要喝点水？妈，你又吐了。好点了吗？没事，只是正常的妊娠反应，70%的孕妇都会有，通常会在孕12周时缓解。你刚刚看起来很难受，不行，还是去医院检查一下吧。我没事，我现在只想去躺一会儿。你先吃饭吧。妈，我爸的表情看起来比你还难受。大林，我记得你是不是认识一个孕产营养师的朋友，上过国际期刊的那个？对，我要见他。哇，爸爸在做饭，我没看错吧？太阳打西边出来了。你别多想啊，小爷我今天正好无聊，想发掘一下厨艺天赋。你正好来了，帮我尝尝味道怎么样？快尝尝，味道怎么样？很好吃。真的？那你多吃点。阿泽呀，你怎么不坐下吃啊？光站在那儿盯着舒然看，能看饱？福伯，奶奶，我就知道你还爱我，还知道我最喜欢吃什么。少往自己脸上贴金，这是舒然呐，知道你晚上来，特意吩咐厨房加的。这真是你让加的？来，多吃点啊。妈，我爸傻了，你只是让厨房加个菜，他就感动的饭都不会吃了。妈，好像是我爸的爸妈回来了，他们一直住在海外，特别偏心小儿子，一点都不喜欢爸爸，上辈子都没露过面，现在突然出现，绝对是来者不善。你就是林舒然？伯父伯母，你们好，我是林舒然。听说你是豫南人，那边风景是不错，就是离京市远，生活习惯、眼界格局就差太多了。地域化差异是客观存在的，但重要的是个人的学习能力、内在价值和未来选择。一直听说豫南人很会读书，看来是真的。可惜，会做题和会做人可是两回事。那你的选择是为了给你肚子里的孩子找出亲生父亲，闹得满城风雨，让我陆家沦为圈里的笑柄，颜面扫地。嘿，老古董，什么都不知道就想把事情赖在我妈身上。爸，那件事舒然也是受害者，你别什么事都往他身上推。一个巴掌拍不响，她是干干净净，能被别人陷害？陆承泽，若薇那姑娘啊，论家世，论教养，她样样出众，从小跟你一起长大，怎么就比不上一个来路不明的野丫头呢？江若薇如果真有教养，就不会花钱雇人污蔑舒然，更不会收买鉴定中心的人调换样本。对得好，妈，把太奶奶给你的手镯露出来给他们看看。伯父，意图混淆陆家血脉、打扰陆家平衡的人不是我，是江若薇。至于您说的体面，我和老夫人一致认为，守住陆家的血脉和未来才是真正的体面。这手镯是老夫人给你的。奶奶第一次见到舒然，就把手镯套在他手上，不像你，惦记了几10年都没资格。我看这老太太，她是越老越糊涂，竟然把我陆家的传家宝随随便便送给一个来路不明的野丫头。够了！林舒然是我孩子的妈妈，是我和奶奶认定的，轮不到你们说3道4。陆先生，陆太太，你们要是回家，我们欢迎；但要是专门来说这些没有用的，门在那边，慢走不送。陆承泽，我可是你亲老子，你什么态度你？
妈，你可不能相信那个林舒然，简直目无长辈，毫无教养。我看啊，他对程泽根本就没有半分真心。什么叫做真心？是像江若薇那样，嘴上说着为了青梅竹马的缘分，实际上在背地里搞着阴毒的手段，要伤害我陆家的血脉？还是像你们这些做母亲的，嘴上说着为了孩子好，实际上是在伤害他？妈，我们什么时候伤害过程泽了？从小到大，你们什么时候给过阿泽真正的关注与陪伴？你的真心就是把他丢在国内，当他终于找到自己幸福的时候，却跑回来指手画脚。我们那也是为了事业呀。再说了，什么幸福？程泽现在只是因为孩子才被那个女人给迷住了。连福伯都看得出来，阿泽是真正的喜欢舒然，连你这个当妈的都看不出来吗？舒然和孩子，我保定了。如果你要再伤害他，赞比亚的项目现在还缺人，你们就过去好好的陪陪老二。你看看那个野丫头嚣张成什么样了！那个手镯，老太太碰都不让我碰，怎么就给了她？程泽为了那个丫头，也处处跟我们作对。看来林舒然这个野丫头不简单呢。最关键的是，有老太太护着她。不行，她要真嫁给了程泽，这陆家以后还有我们说话的份儿吗？就算是为了程轩那部分家产，我们也绝对不能让她嫁给程泽。不行，有老太太看着，咱不能硬来，咱们得让她知难而退。站住！又干嘛？你知不知道，昨天那个女人又对你妈做了什么？不管她做什么，肯定是我妈活该。混账！那可是你亲妈！你现在眼里除了那个女人，你还有谁？你还为她破坏了我们跟江家多年的合作和交情。你看看你这个样子，我怎么放心把陆家交给你？你什么时候想过要把陆家交给我？你心里眼里只有陆承轩。我现在说的是你，你提阿轩干什么？小时候我发烧40度，哭着喊爸爸妈妈的时候，你们在哪儿？我家长会你们在哪儿？从小到大我们见过几次面？真正待在一起的时间加起来有1年吗？陆承泽，我跟你解释过很多次，因为我们到国外什么都不稳定，那不方便带着你啊。那为什么陆承轩能跟着你们一起，而我呢？只有在电话里的要听话，别惹事，钱不够找奶奶要。你们关心过我1次吗？问过我真正想要什么吗？那我们现在不是回来了吗？那是因为你们看到奶奶重视我有了自己的孩子和喜欢的人，你们就迫不及待回来刷存在感。凭什么？你有什么资格对我身边的人指手画脚？你给我站住！等一下，林小姐，这是我们父子之间的事，轮不到你插手。伯父，我想，如果这是关于陆承泽的事，作为他的配偶和孩子母亲，我想我有资格。你到底想说什么？我只是想让您在讨论陆承泽有没有能力接管陆家之前，您先问问自己，您有没有资格？我是他父亲，当然有资格。那这些年来，您有履行过作为一个父亲的责任吗？您缺席他的成长，还想仅凭着生育之恩就想干预他的人生选择，于情于理，您都不够格。问得好，哼，怎么不回答啦？遇到难回答的问题就不说话啦。至于江若薇，我和陆家都是受害者。既然江家愿意提供补偿，那对于陆家来说，接受就是利益最大化，而不是为了人情去忍气吞声。你这么替他说话，难怪他处处护着。我只是在陈述客观事实，还有最重要的一点，陆少今天所说的，都是他这20多年来所受的委屈和心里话。我希望您能郑重向他道歉。听词就帅，妈，你太猛了，我爸这下得彻底沦陷了。你好，我说不过你，但是想让我道歉，这是我陆家重金在海外投资的港口项目，因为合作方退出，消息泄露，导致股价持续下跌。如果你能在3天之内
陪我稳住大局，把损失降到最低，我就道歉。我不稀罕你的道歉。除了道歉，我保证，你以后和这位林小姐的事情，我不会再多说一句。但你如果做不到的话，那你以后必须无条件服从。说话算数，我要是做了，你以后不能再对舒然和孩子放半个屁。不行，怎么就是不行？要不找舒然借个脑子，感觉他的脑子更好用。右下这2个点，别硬撑了。我知道你想证明自己，但有些事情，它不是光靠义气就能决定的。趁现在损失还不大，认输吧，啊，不然更大的损失，你可承担不起。哎呀，听话，认输不丢人，总比把整个公司的项目拖垮强吧？你也不想因为自己连累整个集团的利益吧？妈，这道题你又批错了啦！你的心根本不在做题上，是在担心爸爸吧？他那边的进展好像不太顺利。唉，我爸他一个不学无术，只会吃喝玩乐的纨绔大少，一上来就面对这么严重的项目事故，哪有胜算嘛？真搞砸了，那些媒体肯定会说我爸。对，这么严重的项目事故应该会上新闻吧？宝宝，你仔细想想，上辈子有没有看到过？让我想想。有了，上辈子好像有新闻说是合作方公司的内部权力斗争，最后赢的那一派好像是叫什么博来着。内部斗争。妈，我爸看起来好累啊，都怪那个老家伙。这是什么？事故根源不在技术，在合作方内斗。现任 CEO 即将出局，最终赢家是博创。与其修补旧协议，不如直接接触博创负责人。他急需标杆项目稳住投资方，而陆氏有现成的供应链和渠道，让利30%，换他们签排他性条款。对呀，这么好的办法我怎么没有想到？赢了，我要赢了！陆先生，方案在这儿，股价已经稳住，项目1周后恢复施工，你答应的事情也该兑现了。奶奶，自从我搞定我爸那个烂摊子之后，我感觉我的任督二脉都通了。你看，这是我新追投的2个项目，这才没多久就涨了这么多。怎么样，你孙子是不是还挺有商业天赋的？没给你丢人吧？不仅你有商业天赋，背后还有高人指点。赚了这么多，你打算怎么谢谢人家舒然呢？奶奶，怎么什么都瞒不过你？你放心，我会把赚的钱都给舒然。除了钱，你的诚意呢？不是钱多就能代表诚意，就看你是不是真正的站在他的角度，为他着想，给他一个最重要、最实在的尊重与保障。知道了，奶奶，我保证诚意满满，让您和舒然都满意。好，舒然，我有东西要给你。老夫人，我老了，不懂你们年轻人的事儿，我还是出去晒晒太阳。这是给你的。这是什么？你打开就知道了。妈，我好像出现幻觉了，我怎么感觉我爸在摇尾巴呀？婚前协议，妈，我爸开窍了，他要嫁给你。婚前协议？我就觉得我们之前的合作可以再升级一下，
最稳定、最受法律保护、最能给孩子光明正大身份的升级方式，就是婚姻。签了这个，宝宝就能名正言顺地拿到户口、学籍和继承权了。你放心，这协议我都是找最专业的律师拟的，对你和宝宝只有好处。你慢慢看，有什么不合适的都可以改。妈，这协议简直是为咱娘俩量身定做的，稳赚不赔的买卖。看来我爸是把家底都掏出来了，要答应他吗？我需要时间考虑一下。应该的，应该考虑一下。你慢慢看，慢慢想。陆承泽这个蠢货竟然真打算娶她，一旦她嫁进来，陆家的资源和股份都会被他和那个小野种分光，那我的阿轩怎么办？不行，绝对不行！舒然，明天有空吧？正好跟我去参加个聚会。什么聚会？那些京圈太太都想见见能让承泽收心的人，有什么不一样？我想着等你以后成了陆少奶奶，迟早是要见面的，不如提前熟悉熟悉，见见世面。黄鼠狼给鸡拜年，我看根本就是鸿门宴。妈，别答应他，这老绿茶肯定没安好心。好的，伯母。舒然，周雅琴明显不怀好意，你没必要答应。如果我这次不答应他，他以后还会找其他的办法来找我麻烦，还不如这次直接让他死心。那好，去吧，我相信你。妈，明天我们就让那个老绿茶看看什么叫降维打击。就是。妈，老绿茶叫我们过来，又把我们当空气，根本就是想让我们觉得格格不入，自惭形秽，这手段太 low 了。宝宝别担心，越故意，说明他们越在意。放心，过不了多久，他们就会按捺不住过来找我们了。雅琴啊，这位是你新找的保姆？这么年轻还怀着孕就出来工作，是有什么困难吗？嗨，你看我光顾着聊天了，什么保姆呀？她就是那个怀了承泽孩子的女人。哦，最近闹得沸沸扬扬的就是她呀。我还以为能把陆大少爷迷得神魂颠倒的女人会是什么倾国倾城的绝世美女呢？今儿这一看，果真呢，情人眼里出西施。那个舒然，你过来，给你介绍一下。这位是顾太，他女儿刚进部委，前途无量。这位是张太，他的儿子可在顶尖投行工作，年薪可有这个数。孩子们争气，我们这些做长辈的只能帮他铺铺路喽。再说，孩子有目标，知道得往高处走，总归是好事。林小姐能从豫南考到京师，想必也是吃了不少苦的。怎么，现在觉得书读够了，想换条轻松的路走了？他哪有李泰宁家的孩子优秀呀？听说刚拿了哈佛和沃顿的双 offer。可别提了，那孩子都犹豫了好几天，都不知道该选哪个好。要我说呀，选什么学校还得你们家长拿主意。那毕竟学成归来是要继承家业的。林小姐，你说对不对呀？顾太，您这话说的，舒然她是从小地方考上来的，心思全都花在读书上了，她哪懂得这些呀？嘿，又开始地域歧视了，一个个穿金戴银，说出来的话怎么这么酸臭？妈，只有你能忍。顾太太说的对，选择的确需要考虑资源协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李家是做艺术品投资的吧？对，怎么了？那我认为苏富比艺术学院的商业艺术或 MIT 的媒体实验室相关项目，或许比纯金融或泛商科的哈佛沃顿更适合李小姐。舒然，不懂就别瞎说。那沃顿和哈佛是多少人梦寐以求的，别在这瞎出主意。哈佛商学院的核心优势在于培养综合领导力和全球化视野，沃顿商学院则以金融、会计、风险管理等量化分析著称，而李小姐需要的是更侧重于艺术史、文化管理，甚至是艺术与科技相结合的领域。毕竟，顶尖的艺术投资未来比拼的不仅是资本，更是文化话语权与科技赋能的深度。前几天孩子还提出对数字艺术感兴趣，我一直觉得那是玩物丧志。今天听李小姐这么一分析啊，的确是可以考虑的发展方向啊。你有时间可以跟她聊一聊，继承家业固然重要，但更重要的是李小姐自己喜欢什么。
雅琴，这就是你的不对了。林小姐明明谈吐不凡，像你之前说的那些，害得我们差点误以为她是另有所图呢。就是，林小姐别见怪啊，看来是雅琴对你有误解。要我说呀，程泽能找你是他的福气。哎呀，林小姐手上的手镯是陆老夫人一直戴着的传家玉镯吧？是，承蒙老夫人的厚爱。林小姐，什么时候跟程泽结婚，记得通知我们一声。阿姨呀，给你备份厚礼。林小姐，我儿媳妇也刚怀孕，正愁这胎教该怎么做呢。看你懂得那么多，有没有什么经验可以分享的呀？是啊，当然。妈，你看老绿茶那个脸，跟调色盘似的。刚才还趾高气扬，想让你难堪，现在自己变成背景板了，太解气了。林舒然，你竟然当众让我下不来台，这传出去，让这个圈子的人怎么看我和你啊？别人怎么看你跟我有什么关系？至于我觉得他们挺喜欢我的。你少得意，别以为你耍点小聪明，说两句漂亮话，这个圈子就接纳你了。如果想被你所谓的圈子接纳，需要我放弃独立思考能力，去迎合他们那些毫无营养的闲聊，那我觉得这个圈子本身的价值就值得商榷。你强词夺理！我还有事，先走了。你什么态度？长辈话还没说完，你转身就走了。我今天必须教教你什么才是规矩。开门！谁准许你锁门的？信不信我把你开除了？开门！程泽，怎么是你啊？程泽，妈还没上车呢！程泽，开门，开门呐！王八蛋！妈，您不能再这样纵容下去了。程泽现在完全被那女人牵着鼻子走。程泽眼里哪还有我们这两个父母？我们生他养他，还不如认识几个月的乡下丫头。到底想说什么？妈，那孩子可以生下来，咱陆家也可以养他，但程泽就是不能娶她。那女人心机太深了，她不适合程泽，更不适合给咱陆家当儿媳妇儿。舒然适不适合，我这个当家的说了算，阿泽说了算，更轮不到你们说了算。哎呀，妈！舒然她清醒、坚韧，懂进退，知分寸。她知道自己要什么，知道怎么利用规矩来发展自己。更难得的是，她对阿泽有正向引导。哼，你们口口声声地说是为了阿泽好，可你们给了他多少的正向引导和陪伴？妈，我们那也是没有办法。当初国外项目刚起步，你这些话听得我耳朵都起茧子了。总之，舒然这个孙媳妇儿我认定了，你们接受就好好相处，不接受就少在这给我添堵。我们就这么走了？哎呀，现在老太太受那个女人的蛊惑，就连程泽也鬼迷心窍。我们留在这儿，除了生气还能干什么？可是，先不着急，来日方长，咱们先回去从长计议。我想总会有办法。走吧。耶！终于把讨厌的苍蝇赶走了，这下家里终于清静了，妈妈也可以安心养胎了。小意思。哎呦，真是好久不见了，越来越漂亮了。陆二少爷回来了，1年不见，真是越来越沉稳了。是啊，妈，新任务，这就是被老绿茶一直带在身边的小儿子。听说他又独立拿下了海外那个新能源项目，手段特别漂亮，跟那些海外的公子哥真是不一样。这就开始拉踩了，这群看人下菜碟的势利眼，等着吧，等我爸发威，吓死你们！奶奶，祝您福寿安康。哎，大哥，好久不见。这位一定就是大嫂吧？果然是气质非凡啊！你回来的倒挺快啊，大哥，好福气呀！大嫂能从豫南考入京师，说明一定是学识渊博，聪慧过人。只是我们陆家不仅经商，还重风养，
不知大嫂平时除了读书以外，可还有别的爱好啊？喂，你管的太多了吧？大哥，我是在为你考虑啊。如果大嫂懂得一些书画鉴赏，那大哥你也会耳濡目染，提高一些品味啊，省得走到哪儿都被人说是不学无术的混混，败坏陆家名声。果然是老绿茶亲生的，阴阳怪气第一式，先捧后踩拉踩结合，表面关心爸爸品味，实际骂妈骂土，还踩爸爸没文化，茶香四溢啊！二叔，陆承轩，老夫人确实教导陆家以商为业，以文传家，但我想老夫人口中的文，并非是你所展示给外人的那些高雅艺术，而是指明事理、辨是非的智慧，担责任、顾大局的涵养，以及不慕虚华、脚踏实地的家风。大嫂果然见识独到，能言善辩。那当然了，我老婆厉害着呢。我什么时候答应你了？爸爸的小心思藏不住了，又开始嘚瑟了。妈妈对得好，让他们看看什么才叫底蕴。大哥，我这么说也是为了咱们陆家长远着想。听说你最近处理了一批项目，用非常规手段，虽然短期见效快，但是你有没有想过，你这么做会损伤咱们陆家与合作伙伴之间的信誉关系？爸爸常说要稳健有力。陆承轩，少拿那套来教训我。大哥，我知道你心里一直恨爸妈，偏心我。从小他们把我带在身边，把你留在国内，但是一家哪有隔夜仇啊？他们心里还是惦记你的。小爷不在乎他们惦记，更不想听到那两个人。妈，你看到没？二叔这是专挑爸爸的伤疤处，想借爸爸在寿宴上动手，败坏爸爸形象，好阴险！阿泽面对的是突发性危机，他能果断采取手段并且止损，才是对家族负责的表现。如果只知道空谈稳健教条，固守所谓的体面，错失良机，造成更大的损失，这才是真正的辜负了家族所托。商场上的事儿，什么时候轮到一个女人指手画脚了？看来陆二少不仅商业思维局限，还不知道教养的本质在于尊重和平等，而不是维持着表面的风度。明知家人的伤处，还别有用心，假意关怀。对啊，今世谁不知道陆大少最忌讳别人在他面前提他父母啊？是，还是大嫂考虑周全，是我狭隘了，抱歉啊，我忘拿奶奶的寿礼了。你们继续啊。陆二少，好久不见，看来你也拿那个乡巴佬没办法。你想干什么？只要林舒然和他肚子里的孩子还在，陆老太太的心和陆家的资源都会偏向给陆承泽。我想你也不甘心吧？帮我混进去，剩下的交给我。别让我失望，如果失败了，别牵扯到我。当然，合作愉快。你太厉害了，你看陆承轩刚才脸都绿了。下次他再挑衅你，你不要被他牵着鼻子走，也不要动手，他就是想要激怒你，然后坐实你纨绔子弟的形象。我知道他是故意的，但我控制不了我自己，看到他那张脸，我的拳头就痒。深呼吸，找出他的漏洞，然后反将一军。知道了，知道了，林老师放心，下次我一定按照你说的来，抓住他的小辫子，对到他无话可说。没眼看，我爸这乖学生模样真是没眼看。不过妈妈说的对，对付绿茶果然需要更高的茶艺，哦，不是战略。他怎么又进来了？看那眼神肯定没变好屁。妈，咱还得防着他点。奶奶，这个呀是松儿寻遍海外，特意为您找来的唐代禅宗玉佛。松儿借花献佛，祝您身体健康，松柏长青，福寿永驻。唐代宫廷玉佛，这可是有市无价的珍宝呀！二少爷真是有心了。瞧这雕工和气韵，二少爷对老夫人的小心可见一斑啊！有心了。不知道陆大少今年又准备了什么惊喜？我记得去年是只会唱歌的机械鹦鹉，前年好像是能看到外星人的陨石。陆大少什么时候能和陆二少一样沉稳就好了。今年林小姐也在，不知道会不会正常点。
老太太都皱眉了，陆大少不会又搞了什么上不得台面的创意吧？让老太太这么为难，看来不简单啊。手抄本，这年头谁还用手抄啊？哼，这也太寒酸了吧！跟二少爷送的那尊玉佛比都没法比。大哥，这自己缝的枕头也能当寿礼呀？礼物是不是有点太随便了？二叔又开始演了。爸爸妈妈亲手做的礼物，比他那块冷冰冰的石头强100倍。老夫人，我们知道您什么都不缺，思来想去，只有这份手工的礼物才能表达我们的心意。楠楠，这个家穴是我和舒然一起抄的，还有这对枕头，里面的草药都是我按照药方亲自挑选的，舒然亲自缝的。那些佛啊玉啊就只能摆着，但这对枕头能让您实实在在的睡个好觉。奶奶，大哥大嫂心意是好的，只不过大嫂刚从乡下过来，就更看重实用性。礼物的价值不在于价格，而在于心意。这份手抄家训代表着我们对家风的传承，这个安神纸代表着我们对老夫人的关怀。我老婆说的对，礼物是我和她一起准备的，代表着我们以后教育孩子明辨是非，继承陆家风骨的决心。这难道不比那些冷冰冰的摆件强100倍吗？说得好，舒然、阿泽，你们的这份心，奶奶收到了，也最喜欢。是啊，现在的年轻人能静得下心来，亲手抄写家训，手缝药枕，这份孝心呐，真是太难得了。这才是真正的无价之宝啊！林小姐蕙质兰心，陆少爷也懂事了，老夫人好福气啊！来人，抓住他！林舒然，就算我今天死在这儿，我也绝不会让你好过，一起下地狱吧！舒然，妈妈，我的肚子，妈妈，疼，我肚子好痛。舒然，我现在就送你去医院。江若薇，又是你！舒然和孩子要是有事，我要江家赔偿。报警！这次天王老子来了，也别想保他。如果舒然和孩子有事儿，我陆家和江家不死不休。又是个废物！陆少，胎儿虽然暂时保住了，但是林小姐由于连续遭受惊吓撞击，还接触不明刺激源，有先兆早产和胎盘早胞的风险，必须立刻住院保留观察。保大人，无论如何一定要保大人。陆少放心，我们一定会竭尽全力。医生都说了我没事，休息一下就好了。你回去睡觉好不好？妈，爸爸看起来比昨天更糟糕了，他这么害怕，是不是产前焦虑了？陆承泽，你看着我，我知道你害怕，说实话，我也怕。但是恐惧解决不了问题，我们要把以后会发生的问题做出紧急预案。那我问你啊，你现在最怕的是不是我突发状况早产？那针对这个问题呢，我们会做出什么样的紧急预案呢？第一，是不是先要了解预兆？第二，我们应该优先联系谁呢？第三，在医护人员到来之前，我们可以做出什么紧急预案呢？好像真的没那么可怕。我们只要一起面对，就什么都不怕。一起。对，只要我和爸爸妈妈一起，我也不怕。停电了吗？妈，有人过来了，这鞋底声不像是护士。
沈哥，舒然，陆橙子，危险！你们知道该怎么做？没受伤吧？没事。吓死我了！我才离开10分钟。哇，爸爸刚才摔爆了，一脚就把坏蛋踢趴下来。不过妈妈，这个坏蛋是谁派来的呀？苏曼丽和江若薇这2个坏蛋不是已经去坐牢了吗？对，会是谁呢？陆少，这人确实是医院的保洁员，工龄3年，没有任何不良记录。他坚持称昨晚停电，担心病人有需要才进来看看，结果就被你给误会了。误会？他手里的针筒也是误会吗？他说他最近颈椎病犯了，在外面小诊所开了药，准备下班给自己打一针，随手放在口袋里的。小诊所开的药，在没有标签的针筒里，还专挑停电和我老婆睡着的时候摸黑精准扎向被子。院长，我看起来像智障吗？哼，这院长分明是在糊弄我们，这背后一定有问题。不，陆少，我不是这个意思，只是目前看来确实是没有直接的证据了。好的，院长，我知道了，麻烦了。谢谢林小姐的体谅，您放心，我们一定全力配合调查，加强防护。您休息，您休息。那保洁明显有问题，说不定停电也是他干的。妈妈，这里不安全了，我们不能再待在这里了。没有问题，或许就是最大的问题。陆承泽，这里不安全。我立刻安排你转院。不，转院动静太大，对方或许会有后手。我们只需要内部转移，越少人知道我换病房越好。好，都听你的，我来安排。进来。林小姐，陆先生，今天需要更换一下胎心检测仪的电极片。好，麻烦了。妈妈，这个护士阿姨刚刚在看什么啊？林小姐，一切正常，你好好休息，有什么需要随时按铃。刚刚那个护士编号807，张敏。他有问题？手法娴熟，但细节生疏。他打开电极片包装时，先用指甲挑了一下开口，这是老式包装的打开方式。可是新包装已经更换了3个月了。还有他进来的时候，目光在你送来的安胎素上停留了2秒钟，这不是他这个职位应该关注的药品。妈妈好厉害，而且那个阿姨走的时候，心跳比刚进来时快了一点点哦。我立刻去查。产妇胎心出现变异减速，有胎儿窘迫的可能，结合自觉胎动减少，不能排除胎盘早剥或其他隐性受压的可能，立刻送手术室，准备紧急剖宫产，快！家属请在外面等。你在干什么？我在做最后的药品检查，准备手术。常规药品检查需要覆盖原有标签，你这个标签的颜色和格式都不符合医院标准。我再问你最后一遍，这个标签是什么意思？陆承泽，想去哪儿啊？说，谁支持你的？你以为抓住我就结束了？别忘了，林舒然还在手术室。你猜我会是最后一条保险吗？舒然，医生，刚刚那个护士，妈，又来一个！住手！舒然，你没事吧？看着我，能呼吸吗？正确药。舒然，别怕，没事了。舒然。阿泽，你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舒然丫头怎么又会出意外，还昏迷不醒？我不是让你把人护好吗？奶奶，这是我和舒然商量好的。张敏是半个月前从分院调过来，手续齐全，背景干净，社会关系简单。但是她的表妹的个人账户前几天收到几笔海外的大额汇款。果然，但是这种人能从内部多次下手，说明是个心思缜密的人。这种明显的资金漏洞会不会太刻意了？确实，他很可能是个烟雾弹。
既然他想从医院内部下手，那我们就将计就计。我都安排好了，所有他可能触碰的东西，我都做了替换和标记。舒然，我们要不要先？我们等他先动手，这样我们才能抓住他的漏洞，斩草除根。不过现在还需要一个合理的诱饵。你简直是拿舒然和孩子的生命胡闹！这是能随便冒险的吗？万一你们判断失误，万一他们狗急跳墙，做出更激烈的手段，万一……奶奶，是我考虑不全，我知道错了。李院长，24小时内将全院的所有人给我筛一遍，如查出任何疑点，立刻停止他的工作，并接受内部审查。再有纰漏，你这个院长就不用干了。是，老夫人，我立刻去办，彻查，一定彻查。奶奶，麻醉医生和急诊护士都招了，支持他们的人是陆承轩。好一个陆承轩，也真是我的好孙子。立刻收回陆承轩名下所有陆氏集团的股份分红权及一切职务，冻结他所有由陆家信托管理的资金，并将他驱逐出境，再也不要回来。陆承泽、林舒然，想，这是你们逼我的。奶奶，舒然怎么还没有醒？不行，我得再找个专家看看。结巴，看看他能怎么说。陆承泽，你看看你干的好事，为了一个女人，害得你弟弟资产冻结，被驱逐出境。承泽，妈求你了，阿轩他只是一时糊涂，他是你亲弟弟呀，你帮他和奶奶求求情好不好？妈保证，只要阿轩没事，我们就接你回家。家，我的家有奶奶，有舒然和孩子就够了。陆承轩罪有应得，我不会为他求情的。也请你们以后不要再联系我。你这个逆子，冷血无情的畜生！你要是敢这么做，我们就当没生过你这个儿子。求之不得。奶奶，如果我想和他们解除法律上的亲子关系，你会劝我吗？奶奶会支持你的。阿轩，没想到老婆死得这么绝情，说什么以后他们祖孙俩和我们一家3口划清界限。好，陆承泽，端得好，我们就看看到底谁更狠。林舒然醒了，计划提前，等你事成之后，我会立刻安排你出境。等你的好消息。林舒然，等我彻底毁掉你这张永远高高在上、冷静的令人作呕的脸，看你还怎么得意！他怎么躲开了？别动！这个坏女人泼的是硫酸，太恶毒了。还好妈妈早有所察觉，设下计中计，这招真是百试不爽。林舒然，你是怎么发现的？苏曼丽，你一紧张就摸耳垂的小习惯还是没有。你以为你伪装的天衣无缝，其实舒然第一眼就发现了你。抓住我有什么用？有本事你们找到陆承轩，承轩他会替我报仇的。那你就天天祈祷他藏得够深，永远不要露头，否则，不管付出什么代价，我都要把他揪出来，把他带走。放开我！走！放开我！差点，就差一点。要是你没发现，要是我来不及找替身，已经结束了，我们都没事。你担心的那些也不会发生。就是啊，爸爸，坏蛋已经被抓住了，你不用抱得这么紧了，我都快喘不上气了。怎么了？是不是不舒服？是不是刚才吓到的？我好像要生了。什么？现在？医生，快来人！
医生，如果出现意外，保大人，一定要保大人，孩子可以不要，一定要我老婆平安。陆先生，现实中正规医院不会出现保大保小的野蛮问题，请您少看点电视剧，保存体力，等他出来吧。舒然，是有点疼，但还可控。你安静点，就是帮我。先生，在外面等一下。舒然，你真了不起，谢谢你为我付出这么多。你要谢谢宝宝，他很勇敢，很想见你。这是之前答应你的京市顶尖学区的大平层，已经转到你名下，完全独立产权。还有这个，这是奶奶送你的四合院，也转到你名下了。还有这些，是我名下的一些股权凭证，还有几张卡，密码也在里面。你必须得收下，这是你应得的辛苦费。只有这些啊？还有，林舒然，我知道，我们最开始是因为一份各取所需的协议才在一起，但过了这么长时间，经历这么多事情，我早就不能没有你。舒然，你能给我一个名正言顺站在你和宝宝身边的机会吗？陆少，我们之间可是有协议的，结婚应该算是协议的附加条件吧。我之前说了我要考虑一下，你这是想单方面替我做决定？我没有逼你的意思，我的股权、我的基金，我都可以公正给你，但这不是条件，是我早就想给你，跟你答不答应没有关系。傻瓜，陆承泽，和你相处的这段时间，你已经成为了我生活中不可多得的变量，这些变量让我愿意和你一起面对未来已知和未知的风险，所以，我愿意。喂，我说我愿意嫁给你了。啊。林舒然，我会用一辈子对你好，对宝宝好。我错过什么了？妈，我不会错过我爸和你求婚了吧？不行，妈，你快让我爸再求一遍，我要见证名场面。我们瑶瑶的满月酒啊，一定要办得风风光光的。阿泽呀，请帖都发出去了吗？奶奶，你放心，我都安排好了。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舒然是我陆承泽名正言顺的妻子，瑶瑶是我们陆家的掌上明珠。对，就这么官宣，让所有人知道本宝宝的地位。妈，这辈子我们终于不用再为钱和学籍发愁了。阿雪是你吗？你怎么样了？妈终于联系上你了，听妈的话，快离开京市吧。我和你爸还有一些基金，虽然不多，但够你在国外换个身份重新开始生活。重新开始？啊，你觉得我还有地方重新开始吗？我失去了一切，这一切都是拜陆承泽和林舒然所赐。可是阿雪，留着青山在，我的青山已经被他们夷为平地了，妈。妈，如果你想认我这个儿子，你就往我之前给你的匿名账户里打钱。我需要钱来完成我想做的事情。你们毁了我的一切，凭什么你们能幸福呀？凭什么呀？陆承泽，林舒然，我要毁了你们最珍视的东西，让你们也尝尝什么叫生不如死。你买这么多，小孩子长得很快的，可能他来不及穿就变小了。小爷有钱，先让咱买大的，实在不行，每个尺码都买一件回去。陆承泽，之前我怎么没发现你这么有当女儿奴的潜质啊？
那等我之后去单位报道了，你一个人在家，不得把宝宝宠上天啊？准备好为你们的宝贝收尸了。陆承轩，奶奶也收到了一模一样的消息。他同时给我们3个人发威胁短信，肯定是想制造恐慌，分散我们的注意力。如果他的目标是宝宝的话，那最危险的地方，会不会就是我们认为最安全的地方？或者他想声东击西，引我们集中力量，在别处下手。阿泽，以防万一，我们按 C 计划执行。偷梁换柱想骗我，陆承泽，你也太小看我了。哎，你好，停一下啊，停一下。救援终于来了，还好舒然和宝宝已经转移了。行了，林舒然，没想到吧？这最终赢家还是我！陆承轩，你到底想要什么？钱还是陆家，我都给你。别拿你那套谈判技巧来糊弄我啊！我现在这样不都是你们害的？钱、陆家我都不需要。那你到底想要什么？等陆承泽和那个小野种来了，你就知道了。孩子是无辜的，有什么你冲我来？那怎么能行呢？陆承泽为了你们这对母女，连我父母都不要了。那我一定要让他失去真挚人的感受才可以呀！啊！你说，我从哪里开始对你动手啊？是这个能说会道的嘴呀，还是你这张令我做的脸啊？啊！奶奶，你和宝宝待在车上，我进去吧。不行，程轩，指定要带着宝宝进去，否则对舒然不利。傅博，你跟了我们50年，我相信你，你带着宝宝藏好，不论发生了什么，你都不要进去。如果我们没能出来，你就……老夫人，你们一定能平安回来的，您放心。就算是我拼了这条命，也会保护好小小姐的。宝宝乖，爸爸和太奶奶去救妈妈，你乖乖在这里等我们回来。不要进去！爸爸、太奶奶，我看到炸弹了，厂房里有好多炸弹！陆承轩，我杀了你！哎呀，来得挺快啊！陆承泽，我高看了你一眼。真的，再等我就杀了他。我不动。陆承轩，你恨的人是我，你放了林舒然，我任由你处置。陆承泽，呦，真是情真意切呀！陆承泽，你变了，你竟然为了女人和野种愿意放弃自己的生命。可是啊，比起让你直接死，我更希望让你亲眼看着自己珍视的人一个一个死在自己的面前。陆承轩，你把他们放了，我把我的命给你。嘘，林舒然，你的命现在在我眼里一文都不值。陆承轩，奶奶，我亲爱的奶奶，我还以为你不敢来了呢。哟，小野种还真没来呀。哎呀，算了，等你们都死了，我亲爱的爸妈自然会替我送，把那个小崽种送下地下和你们团聚。程轩，你放手吧！现在回头把舒然给我放了，我还可以给你一条生路。生路，我他妈还哪来的生路呀？啊！我现在变成这样，是你们亲手把我送上绝路的。你们要么把陆家的财产无条件的转移给我，要么奶奶别答应他。闭嘴，陆承泽！
你以为你们什么都不做就会平安无事吗？我告诉你不会的。为了迎接你们这次团聚，我在这个厂房里面给你留了一个巨大的惊喜。只要我轻轻地按下这个按钮，就会砰，灰飞烟灭。怎么样，奶奶？这个是不是比上一个选择更刺激、更刺激啊？奶奶，只剩5分钟了，您快点做选择吧，是选择把陆家给我呢，还是咱们一起死啊？这是个孽障！哎呀，你们这个表情太他妈爽了！不如这样，我再给你们一次机会，你们只要找出5个炸弹，5个炸弹，我就暂停计时，怎么样啊？快找！不炸弹，没时间了，爸爸妈妈和太奶奶需要我。妈妈，我看到了，炸弹在左边大铁罐后面，还有右边桌子底的黑色盒子。宝宝也来了，他能看到炸弹的位置。炸弹在左边。闭嘴！你还想少说什么话啊你啊？找啊！妈妈听到，可是妈妈说不了话。妈妈说不出话。老天奶奶，求你让爸爸和太奶奶也能听到我的声音吧。只要他们能听到，我以后每天都乖乖睡觉。不是幻听。求求你了！没时间了，爸爸，快去找炸弹！不是幻听，我听到了宝宝的心声。炸弹在左边大铁罐后面，右边桌子底下黑色盒子，还有一个在高高的铁架子旁边。怎么可能呢？你怎么可能会？现在用拐杖打二叔，转移他注意力。孽障！舒然，别怕，没事了，没事了。陆承泽，你救人有什么用啊？最重要一个炸弹你还没有找到呢。等时间到了，你们陪我他妈的一起死啊！宝宝已经尽力了，最后的炸弹我们只能自己找在哪儿了。我知道在哪。李舒然，你什么时候？舒然，快丢！舒然，不可能！我费尽心思藏的炸弹，怎么会？承泽，你就认错吧。我们陆家已经给了你机会，只是你放不下嫉妒和贪念，才走到这一步。这都是你自己的选择。这一拳是为了舒然，这一拳是为了奶奶。臭老太婆，少他妈在那假惺惺的，还不是因为你偏视，都是你偏视把我害成这样的，这不得好死！没事吧，舒然，没受伤吧？陆承泽，你舒然，还有那个小野种，我他妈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啊！哇，妈妈今天超级漂亮，像仙女。但爸爸怎么笑得像个二傻子？吉时已到，一拜天地。哇，拜天地啦！二拜高堂。拜太奶奶，太奶奶辛苦了，以后要健健康康、长命百岁，一直给我撑腰哦。夫妻对拜。对拜了，已成。爸爸妈妈就是最最正式、最最恩爱的夫妻啦。你终于嫁给我了，陆承泽，余生请多指教。亲下去了吗？亲下去了吗？这个小电灯泡是一直画这么多吗？以后怕是话会越来越多。我们没有什么秘密能瞒住他。秘密？什么秘密？是不是我要有妹妹了？